术最重要的目的都在于传宗接代。和其他的动物有相同，至于生命的延续，生生不息。动物交配、繁衍后代是他们这一生当中最重要的。之外，
给认识了。其他的地方。六年前，我急着下班打卡，该死，马上又塞上一份。我真想开车一边，啊，大雪橇。去门诊，我经过了一家花店，很老套的买了一束玫瑰花。买花的钱是要买保险套，剩下的钱。八天前，我停好了车，顺带一提，我从来不在车上跑，因为二号情人和一号情人的裸体让我有点尴尬。九点整，你可以开始叫我老虎虎子，因为我要准备一根劲道。十点整，他按了我家的门铃。我来到他家门口，我并没有那么急着开门。于是我按了门铃。叮咚，我开了门。让进去。Oh, my God.